Hello，大家好。就说一下，布施这件事情吧。布施现在是我的功课，我每天都要做财布施、法布施和无畏布施。但是可能有某一天会落那么一两项。但是这算是我的功课。他们非常重要，对你们也非常重要。我是怎么修财布施的？我就买了一袋糖，揣兜里几块，我自己不吃那个糖，因为那个糖带奶。大家知道我是素食的，我鸡蛋和牛奶我都不吃的，我是纯素食主义啊。但是那个糖是带奶的，我觉得大家应该会喜欢这种水果味的奶糖，所以我买了一袋，揣兜里。看人就发糖，看人就发糖，就是只要认识的哈，说上话就发糖，说着话就发糖，这样，做了2天，觉得效果不错，很开心。法布施就是做 video，有的时候忘记，但是第二天会补上，有的时候也不是忘记，其实我没有忘记做过 video，就是真的就已经过了12点了。这就是没办法，这就是今天就是过了12点了，没办法及时 upload 的。但是基本上我会每天放3个 video 的，这是法布施讲一些智慧道理呀、还有一个是无畏布施，就是见人笑一笑，这见人笑一笑，给人家讲，给人家加油，这就是无畏布施哈。所以修行布施，我就是这么修行布施的。大家就可以参考一下我的，我觉得你们可以做得比我更好，对不对？加油！